今天进的第十五届国会议员是在没有任何之前的情况之下竞选，那个 deposit 十千块是有心人给我交十千块，因为五千块要给班达拉亚那个可以拿回来了，五千块也是朋友给我的 ，OK， 还有我这辆战车也是朋友资助我给我战车，给我打油给我车用，另一方面三餐吃得饱的都是有些人在支持我，对，所以今天我是的的确确面对这样的一个处境之下出战，虽然我的独立人士身份是很特殊，所以我不是像其他独立人士两手空空而来，以把平是带着26年过去的这个记录而来，所以现在我是希望假如其人民能够给我机会，让我冲出这个困境，做出更大的贡献。李宝平今天答应大家，如果今天李宝平有这个机会胜出的话，我会把这个国会议员的这个薪水的总薪水，每个人的总薪水，我会拨出三分之一作为成立一个基金会。这个基金会将由一个会计公司，我会委任一个会计公司来帮我处理，帮我做这个审查，同时也会把这个整个报告交给媒体作为一个宣传，作为一个交代的一个途径。所以其他三分之二就用来给我成立一个服务中心，一个简单的服务中心，同时也让我拿这笔钱三分之二除了是一个简单的服务中心之外，我也拿这个钱来还债。我现在是医保局是一个负债累累的因为人士，所以感到非常的痛苦啊！所以我今天就想借这个机会，大家能够给我一个生存的机会。